国家卫健委8月1日发布消息，已组建内地方舱医院支援队，由武汉选派6名有方舱医院实战经验的专家，包括医院院长、院感、护理、建筑和设计专家，为香港亚洲国际博览馆改建为方舱医院提供设计、运营和管理经验的技术支持。8月3日，中南建筑设计院医疗健康事业部总经理助理、高级建筑师谢虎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透露，支援香港过程中会把这些经验融入进去。目前他已准备妥当，在等待出发指令。前期的准备工作已经在有序的在进行，任务感觉也比较艰巨啊，但是我们也有信心能完成。谢虎是2名建筑设计专家中的一位，他是武汉雷神山医院项目建筑设计负责人，武昌方舱医院设计总负责人，曾与同事奋战一个通宵完成雷神山医院设计方案，3天提交完整施工图。设计的规范呢，这个制度上面呢，就是还是有比较大的区别，两地的这个情况还是不一样。第二个就是，其实就是人民生活生活习惯呢，还有就医习惯呢，2边也还是不同的，所以到时候可能还要跟特区政府那边呢深入的一个沟通，因为他们没有经历过这个实际的这个抗疫的这个过程，因为我们是参加过实战的啊，就是有相关的这些的经验。谢虎介绍，针对香港亚洲国际博览馆特点，将遵循方舱医院极简变动快速转换，为医护提供安全工作区，为病患提供舒适治疗区的设计理念，采用结屋分区分离、3区2通道，利用现有设施等设计手段，在场馆场地设置、功能布局、机电系统改造、运维管理等方面拿出专业设计方案。公司已组建涵盖建筑、结构、给排水、电气、暖通等全专业的设计团队作为大后方，为他提供24小时支持。整个的就是香港抗疫，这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团队。我们是组建的这个团队，就是以当时雷神山医院和方舱医院的这些技术人员为主，在最短的时间内给香港方面抗疫的支持。除2名建筑设计专家外，还有4名医护专家，均来自武汉大学人民医院，是武昌方舱医院核心成员。武昌方舱医院是武汉首批建设最后一家修舱的方舱医院，运行35天，累计收治1124人，实现病人零死亡、医护零感染、病人零回头。支援专家表示，希望跟香港同道一起把方舱建设好、运转好，使其成为香港受感染患者的生命绿洲。